歼20战斗机的产量是不是开始激增？网上流传的计算方法会不会把歼20的数量算错了？各位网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刘小飞。中国现在有多少架歼20隐身战斗机？这个事儿啊，国内外都很好奇。就是美国一些搞情报分析的机构呢，也是天天看着国内各种新闻报道，就分析吧，中国空军现在有多少旅装备歼20了，看编号等等。然后呢，他们再猜呀，说一个旅应该有多少飞机，那么有多少个旅装备歼20乘以每个旅的飞机数量，大概一算，他们觉得就知道了。我看呢，不仅仅国外有这么算的，国内也有很多媒体在猜想，说歼20现在得有150架了吧。12月10日，成飞集团那个公众号叫做成飞融媒，正好呢也发表一篇文章，那个题目是交付战场，战鹰轰鸣。那个文章给人感觉就是这个战恐局年底要完成绩效指标，所以那写的文章是有点瘆人的。文章说是4季度公司整机交付任务艰巨。要知道交付任务艰巨有2种可能，一种是印度式的，到时间真交不出来，太艰难了；另一种就是成飞式的，要交的飞机太多了。那么成飞文章里讲，在交付工作中，交付中心迅速转变观念，统一思想，提高认知，针对多支接装用户、多架待接装的飞机，全线评估资源，倒排计划。你想啊，多支用户、多架飞机什么意思？那就意味着是要同时把刚刚出厂的新战斗机同时交给不同的部队呀。而且原文里说的可是成立了5个1对1接装团队，那基本就明白了，有可能是空军5个单位同时在接收歼20了。但是这个数据能不能让我们算出来我们现在有多少歼20呢？恐怕还不能。因为就算是5个单位一起接飞机，那也只不过是能说明现在歼20的生产速度确实是提高了，未来能够满足各个部队同时换装的要求，不等于说5个单位同时接装就是5个旅全都换成歼20了吧？应该是每个部队都开始接收飞机，都先把架子搭起来，然后一边接装一边训练，逐步的把原有的装备替换掉。而且呢，很有可能很多部队就算接装歼20，也不会让自己的飞机全是歼20，而是会让歼20跟别的飞机在同一个旅级单位里边混搭。但是呢，这不是产能问题，产能再大，也就是更多部队拥有歼20，但是混装可能就是个趋势了。因为如果一个部队里边只有一种飞机，那么这个部队能够执行的任务、能够适应的环境都是相对单一的。如果任务不算太复杂，一个精确打击行动，那么全靠歼20不是不行。但是如果需要完成比较复杂的任务，那么往往需要多个机种配合。这种情况下，歼20这样的隐身战斗机，基本上是用不着一次出动太多，出动少量架次，打掉对方的预警防御体系，完成踢门任务就可以。后续可能更需要歼16D 电子战飞机，以及歼16或者是歼11等等各种飞机跟进。用这些炸弹卡车们在对方头顶上倾泻弹药。其实美国也一样，在 F-22、F-35完成踢门任务之后，未来也主要依靠 F-15充当炸弹卡车。所以你看，美国 F-15也有新的改进和生产计划。那么我们在一个旅里边混合编组2种以上飞机，实际上就是实现了在旅级内部的合成化，提高了每个旅的独立战役能力。只不过根据作战规模不同，我们可以随时调整投入的作战单位数量。当然了，这也不是说歼20的数量就一定很少。我们面对周边这么多国家开始装备 F-35的压力，我们自己的隐身战机数量就不会少。所以多个部队同时接装、多架飞机同时交付的场景仅仅是开始，估计过不了多久，这种场景大家都会看麻了。好，网上有关歼20总量的猜测到底靠不靠谱？今天呢，我们就聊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，我们下期再聊。